食容量，对，它蛮适合我下载那个这个当这个数据，但是要有的东西还蛮值得的。这有个那一根呢？那一根那个要吃醋饭没了。那一点汉堡，或者肉翅啊，是汉堡，每个都有。妈咪，我要去洗手。好，快吃完了，吃完再去洗手。直接买了，别捞去了，没有。你就给过诶。